1998年，著名女歌手张也穿着一件黄绿色夜地礼服，在春晚上和李光羲、李谷一合唱了一首《走进新时代》，成为经典。2001年，中国申奥代表团在莫斯科庆祝北京赢得2008年奥运会主办权。2015年，纽约大都会博物馆举办了一场名叫“镜花水月”的以中国为灵感的服装设计展。Rihanna 的鸡蛋饼造型成为全场最大亮点。也是同一年 ，Angelababy 和黄晓明在上海展览中心举办了一场世纪婚礼。我的 baby， 以上这些看上去并不相关的事件，却因为一个名字而串在了一起。郭培，一个时尚圈非常特殊的存在，行业内他的名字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他是亚洲首位且中国唯一一位巴黎高级定制时装工会受邀会员，被称为中国高级定制第一人。他还包揽了几十年来央视春晚的服装设计，同时也是各路演艺圈名流的御用设计师。2016年，他被评为《时代周刊》全球100位最具影响力的人物之一。然而他又是行业中的隐形人，我从10年前入行至今只见过他3次，第一次是在他798的展厅里，第2次是在他的秀上，第3次是在他的高级定制工坊中。去年夏天，我去位于北京奥林匹克公园附近的玫瑰坊拜访郭培，这儿是他的工作室兼高级定制工坊。Hello，嘿嘿嘿嘿嘿嘿。来给你石头记。郭老师，我很久以前，10年前吧，好像在那个798，当时你们那个展厅里面采访过您，但你没什么变化，真没变，我没变吗？真没变，变得年轻点了。你看，10年前啊，可不是吗？这10年还着急呢哈，现在就已经百毒不侵。郭培于60年代出生在北京，他的母亲是幼儿园老师。因为早年得了眼结核，所以视力微弱，甚至连自己女儿的样子都看不清。但他又是个自尊心非常强的人，每年都被单位评为先进工作者。直到退休，他的同事才知道他是一个几近失明的人。正因为他母亲几乎看不见，所以郭培在2岁时就学会了传真。我从小就坐在他旁边帮他认真，2岁就会认，他就说：“你看这眼儿了吗？线穿过去，我从那头拉。”我就觉得这就是我的那个游戏，等着他那个针房纹，我就高兴再给他认真。所以我很小的时候就想做衣服，是想帮我妈妈解决这些，就是我要长大帮她做衣服。纽约时报之前曾经对郭培做过一个采访，记者跟了郭培1天之后得出一个结论，说郭培是个战士。郭培老师说这个特点遗传自他爸爸，因为他爸爸是个军人。1986年。郭培作为全中国第1届服装设计专业毕业生毕业，那时候大家并不知道什么是设计师，所以理所当然的认为他就是个裁缝。邻居们都来找他做衣服，但被郭培母亲一一拒绝了。他跟郭培说：“你不要给我做衣服，这样你就没有必要为任何熟人做衣服了。”郭培说，他至今没有为母亲做过1件衣服。我是中国第1代毕业服装设计学生，毕业了以后，我们遇到改革开放，我们没有人告诉我该怎么选择。然后我呢做高定，没有人告诉我这叫高定。我做了好多年之后，我先生说这个在国外叫高定，我说怎么好意思说自己高级呢？高级定制是最早源自巴黎的一种由设计师1对1为客户进行量体裁衣，使用昂贵面料以及更加昂贵的纯手工，让这件衣服独一无二的制衣传统。他的客户非富即贵。那你可能好奇了，在那个各大工厂以抄外国面料为生，设计专业的毕业生以抄国外设计师的版式为生的时代，郭培是如何走上这条烧钱、烧时间、烧人力的截然相反的道路的呢？那就不得不提把郭培捧上神坛的一个重要项目——春晚。从90年代末开始的近10年时间里，每年春晚有90%的大裙子都出自郭培的工作室。从宋祖英、张也、陈思思、孙悦这样的民歌女歌手，到周涛、董卿、朱迅这样的春晚正常主持人，都找郭培做衣服。不知道同学们，你们对这些春晚礼服有印象吗？我记得当年一家人围坐看春晚的时候，除了边笑边嗑瓜子边等赵本山，剩下的就是以我妈为首的中年女性一声接一声的感叹：那谁谁谁的衣服真好看啊！而那些春晚舞台上的女艺人着装，几乎可以说是被玫瑰坊垄断了。如此大规模的曝光，也为郭培带来了海量的赞誉，以及不可避免的争议。郭培说，网上的言论从来没有干扰过他，只有一次真的让他受到了震动。
那就是12年前的那场春节抄袭门事件。那年，郭培按照惯例做完了主持人董卿的3件春晚礼服。然而，就在郭培准备动身去巴黎时，董卿提醒郭培还需要帮他做一件元宵晚会的礼服。时间相当紧张，然而郭培的飞机马上要起飞了，于是董卿就自己找了个款式，请郭培的工作室帮忙做。郭培依旧记得那是一件黑白配色的衣服，他千叮咛万嘱咐，中国的传统节日千万不能用黑白色。董卿说：“那我换个颜色吧。”接下来他就直接和郭培工作室的同事对接制作衣服了。15之后，郭培出差结束回到国内，迎接他的是铺天盖地的报道，指责郭培抄袭，把外国设计师的作品换个颜色就拿来用。就这儿抽了这么大条，抽着褶的一件衣服，肩膀是什么呀？这么一细带儿。哎呀，我说这有必要抄吗？你看我那多复杂，要说这个我抄抄吧，我搞不清结构，我抄抄可能还对。我这有什么必要抄？我回来的第一件事情，我就接受所有媒体的采访，就是说，但我是从始没提董卿，就没提这个事件的真实的过程。其实我现在跟你说的是一个真实的过程，但我从始没提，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在当时我是不能够推给他的，我不能说他的款式，不能他带的款式，我不能说跟我没有任何责任，没有关系。比如说有些个人拿了一件旗袍，说这件旗袍对我来讲是非常有纪念性的，你照着它一模一样的给我做一件，我从不拒绝。就算拿了一件曾经的华伦天奴的衣服，他说哦这衣服我太喜欢了，但是它陈旧了，可是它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有意义的，然后你帮我复制一件，我说我也不会拒绝。这个选择放在今天可能会引发一些争议，但是你觉得我们是否能脱离时代背景去评价任何一种选择呢？因为那个时代之前，你知道中国在97年，我在我们这个品牌成立的那时候做很多的舞台服装设计对，你知道有多少导演都不会要你的设计吗？你知道有多少演员不穿你的设计吗？他一定要拿来他要的设计给你做吗？因为那个时候就一切都是西方的好，大家是没有标准的，就是这个是迪奥的，你郭培你给我做，照着这件做。然后这个是你能做吗？那导演就质问你是不要我说我可以帮你设计，我可以给你设计更好，或者是在它的基础上我帮你设计，不要你设计，你就告诉我一句你能做吗？那我只能说我能做。如果你是郭培，回到20年前那样的市场环境和生存状态，你会怎么回答？你能做吗？郭培凭着他的那股野蛮生长的能力，很快获得了大量演艺圈客户的信任。他的影响力很快蔓延到春晚之外的演艺圈中。章子怡穿着他设计的旗袍去希腊取圣火，范冰冰穿着他设计的青花瓷礼服亮相中国国家宣传片，宋祖英穿着他做的20万颗施华洛世奇水晶镶嵌的银白色礼服，献唱北京奥运会闭幕式。大明宫词里那些打破制式、全进口高级面料打造的旗服，也出自郭培之手。我觉得用我们今天的审美去评价郭培每个时期的作品是欠缺公正的，但不得不说，回顾他过去30年的作品，你能在里面看到一种非常强的持续进化、去适应时代的能力，永远能够交付给他的客户他们当下想要的作品，无论这个客户是国家、是明星还是普通人。所以它就像一面镜子，折射出中国近几十年从国家到名流到财富阶层的审美变迁。如果说春晚和大荧幕是大众认识郭培的窗口，那么高级定制就是郭培正式踏入时尚金字塔的标杆。时尚行业是一个等级森严而且规则由西方制定的行业，它有着自己的金字塔和判定标准。这也是为什么在创业几年后，在家人的极力劝说下，郭培终于答应去巴黎高级定制工会试一试。而剩下的就是历史了，他成了第一位在巴黎高定时装周上办秀的中国设计师，也成了亚洲首位且中国唯一一位被法国巴黎高级时装工会纳入会员的设计师。要知道，这可是整个时尚体系中最难进的组织。而他们之所以邀请郭培加入，最看重的是玫瑰坊的工艺，因为法国人很清楚，只有工艺是没有捷径的，必须要脚踏实地的经历10年、20年的积累。而郭培在巴黎举办第一场高级定制秀时，正是他入行的第30年。大家可以把看这场秀的感受打在弹幕上。
2006年，郭培在北京举办了他人生中的首场高级定制秀，他取名为《轮回》。那场秀上最让人震惊的是压轴的一件叫做大金的礼服，这条花了5万个小时制作出来的衣服，工艺之复杂几乎到达了手工的极限。在刺绣过程中，一根针缝不了几下就会断掉。对了，你们先猜猜这样级别的高级定制要多少钱？可以打在弹幕上，单位是万就可以了啊。答案后面会揭晓。虽然这样的高级定制在当时的圈内引发了巨大的争议，关于工艺和设计、服装的实用性和艺术性、奢华和节用的边界，都打破了当时大家对于服装的认知。你们看到这些是什么感受呢？但不得不说，当我在屏幕上看到这场秀，并且现在亲手摸到这个工艺时，我还是感受到了巨大的震撼。你看这立体的，你看没有，直上直下的，那种感受很复杂，它很难用好或是不好这样简单的话语来描述，那是一种感官的震撼。如果有对这件衣服感兴趣的同学，可以透露一下。这件黄金嫁衣的女士版，在不久前的苏富比拍卖会上，以300多万的价格卖给了一位海外华人藏家。正是这种对于宏大、奢华以及不计成本的工艺的痴迷，让郭培很自然地找到了人生中除了大裙子以外的另一个载体——中式嫁衣。很快，除了为明星设计表演礼服、戏服之外，他又一次包揽了他们的婚礼。下期我会请郭培老师来揭秘一下给明星做嫁衣的独家内幕。我们明星其实借衣服的呢也还是蛮多的，但有时候我们不是每个都借的。哦，我估计是。我们得看这个他们2个人的感情，这个我们感觉好不好？也欢迎大家把有关嫁衣你们想问郭培老师的问题留言给我。最后，我还问了一些很多同学想问，但觉得我肯定不敢问的问题。觉得您有很多中国元素的这个堆积啊什么的，像所以就我从来不觉得这是争议，就是说你说哎，比如我觉得这个是正常的。第一，他不用讨论；第二，我根本不用在乎。喜欢不喜欢这是他的选择，我真不因为他不喜欢我而难过，因为我们俩不在一个世界。对，我可以把我的故事就是讲出来，更多的去让你去理解我的作品，但是也有听不到的。在我的事业这个30年中，不被别人接纳的痛苦，我从没有过，这就是我的心态，就是说我从来没把自己当成谁。我很喜欢郭培老师的这段话，因为没有把自己当成谁，所以可以不受争议的困扰，所以也能全然专注地走自己的路。我一遍遍地在郭培老师的玫瑰坊中穿梭，有一种很奇妙的穿越感。这些衣服也许不是我日常会穿的风格，但当我穿行在这个空间里时，这里面的每一个线条、每一种颜色、每一块面料都写着郭培2个字。一个人如果固执的只做着自己喜欢的东西，从未改变过自己，还能持续20年的存在并且重要着，那么我想只有一种可能吧，那就是他把自己喜欢的东西做到了极致。希望我也能在天才女友这个账号里把我喜欢的东西做到极致。你们呢？你们准备好走自己的路了吗？好啦，如果觉得这期有收获的话，别忘了点赞和收藏哦。这里是天才女友，眼界改变人生，我们下期见。那椅子太可爱了吧？对，它的那个按摩椅是吗？对，你看它的按摩椅，他是一个特别容易受任何的那个就是推销影响的人，谁跟他说什么东西就是怎么样，他都相信。然后人家说那个按摩椅能使臀部紧致，然后腰身纤细，然后他就买了一个，然后纤细了一阵子，然后真的可以吗？有效果？没有吧？我想怎么可能？但是他特别单纯，他把所有的事情都是往美好了去想，所有人说的话都当就是好的那一面去了解，他都是这样的。